受到东北风还有台风外围环流影响之下，17号开始，中台湾地区的风势非常强劲。你看到灾害已经造成，在鹿港的央广发射台被强风吹到歪腰不起，而台中龙井的福顺宫牌楼上的神明雕像，居然连同牌楼水泥砖直接被风给吹倒，砸落地面，还差点砸中路过骑士。骑士停等红灯看起来已经很艰难，因为风大，吹得衣服直飘，眼睛都睁不开。忽然一阵疾风吹来，传出巨响，头上庙宇牌楼、神像雕刻及大块砖瓦掉落，瞬间碎片四散，只差一步的距离，骑士就被砸中，而掉下来的神像已经粉身碎骨。事发在台中龙井福顺宫17号傍晚，庙宇牌楼上精致的彩绘神明雕像，不敌海线强劲风速，连同砖瓦全被扫落地面。很危险啊！嘣一声，他骑了过来，他就掉下来，差那么一点点。咱庙方哦，点解有叫人来赶紧来处理这个问题哦？因为已经20多年啊，这几天的风足透哦，拜托大家。这条路已经封锁起来吼。牌楼长期在海风吹袭下早已风化损伤，上个月地震就有零碎瓷砖掉落，加上台风及东北季风侵蚀，神像硬生生从将近3层楼的高度直接砸落地面。彰化鹿港17号也刮起强阵风，把原本直挺挺的彰化鹿港央广发射台给直接吹到歪腰。当天下午，民进党彰化县长参选人黄秀芳刚好前往参访，头发不断被吹乱，当场就能感受到风势有多强劲。真的蛮巧的，我们蓝天线区四个铁塔，今天刚刚有一只断掉。发射塔被吹歪，让附近居民看傻眼。然而不止发射塔周边。彰化芳苑轮角村庙宇座教教坛也被强风整座吹塌，原本搭建好1个礼拜的高耸教坛，如今整个塌陷在地，让庙方超无奈。咱风受大，看手上紧赶咱回风，才有法度后边继续。台风没有入境，但狂风吹袭，中部灾情陆续传出，所幸都没有造成人员伤亡。记者高玉丽、林一峰、张一智，台中彰化综合报道。